是不是也曾经想过做菜给男朋友或女朋友吃，展现自己贴心的一面，让对方有一种家的感觉？但是吃熊猫的次数都比下厨多，会做的菜又太家常，想到觉得好吃的菜又怕做不出来，鼓起勇气要照着食谱挑战菜色，食材又林林总总，项目好多，光是采买就心好累。难道展现贴心那么难吗？由于我以前的心愿就是男朋友可以煮饭给我吃，所以我们成立了共享厨房。又担心另外一半会不会做菜，所以我们规划了菜单及食谱，不会做菜还可以照着食谱一步一步做出来。所以现在我们厨房也经常有情侣来约会呢。想了解更多吗？可以搜寻 Cool Living 共享厨房。我是喜欢把理想生活变生意的 Coco。